干了10年木工才知道，原来之前用钉子固定锤子的方法都是错的，都是这样直接钉在这个地方，这样呢把锤子背都钉坏了，用不了几天就活动了。那么你看，这样用钉子固定锤子背才永远都不会掉头。把锤子背削细一点，让它有活动量，然后把钉子这样钉在木柄上，看了吗？钉4个钉子成一个十字形状，这样每一个钉子钉进去1-2公分就可以了。这个时候再把锤子柄这样往下砸，这4个钉子都贴住了锤子的内壁，你看就这么活动。只要钉进去以后，4个钉子的钉帽贴住锤子的内壁，它永远都不会掉头。你再来看一下，把它砸进去，你看这4个钉帽直接贴住锤子的内壁，你看把木柄死死的卡在锤子头上，永远都不会掉头，也不活动。